首先把这个把这上面的这个糖片呢取下来，取下来了之后，通过一根那个钨钢棒，就是比较同心的嘛，一个棒子，在这里夹紧。你叫他他们说那个太大了，零件太大了，只能发过去。夹紧，夹紧之后的话，把这个手动的这个页面呢，调到二，调小一点。夹紧这个爪子不摇，不摇。因为这个数字太快的话，就怕撞刀。然后我们就这样慢慢的进刀，进刀，看这个刀片是往哪边偏。如果说看不清楚，它垫一个白色的东西在这下面，以这个为参照物。这样看这个刀是往哪边偏的。这样，这样的话，这个刀它明显是往那个左边偏的嘛。抬正一点，抬正一点，这手。这个刀这样的话是往右边，往那个左边偏的嘛，明显是往左边偏的嘛。一边缝隙大，一边缝隙小。那么，然后我们再转一下，把这个刀推大一点，再转一下，就看它就转两下，看它就是两次的情况是不是都是一样的，同时往一边偏。对，这样，你看在这种情况下，同时往一边偏的情况下，然后通过这个松下面的这个夹爪，这是新款的，这没有那个夹爪，通过这下面有一个那个螺丝孔位，就通过这个东西调，把这个棒子往左边敲，往右边敲，就能那个把这个位置就调正。如果说是往左边偏，那么我们就要往这边敲嘛，就是往这边敲，往它相反的地方敲。往这边敲的话，这个爪子就是往这边摆嘛，就让这个棒子离这一片的话更近一点，就这样调。